我们应上节课说经房八面继续。前面说了有各种爻的持势，一二三四五六爻。那么持势什么意思呢？就他做主，他当正。你这个季节是夏天，我们就夏天当正。今天我值班，那我就是司令。就该你干的活儿，那只有一二三四五六爻持势，仅能解释说这个人事物发展的状态。到这个时间、这个阶段，你这个地位的人所衍生出来的万事万物，这是最直接的理解。当然，你水平高，你可以同样能推出来。但就没有额外的解释，你看这个游魂就有，就代表你心神不安，心里空虚，没有底，思想天马行空，不着边际，没有方向，就是了。我们来看看这个乙，它是象征着以养养生之道，怎么说呢？其中一个很重要的就是吃了。你看中间这一排阴阳像不像牙齿？那上下就是嘴唇。你说养生光靠吃吗？当然不是，所以这是狭义的。你又说，这个阴的不是代表实的，阳的代表虚的吗？你不管怎么样，其实有的时候可以变通。那更重要的是，你这个象摆在这儿，它阴的中间就是断的，骨肉分离的。所以你象征着这个嘴巴牙齿没有更合适的。你看下边正卦，吃东西都是下嘴唇在动，上面直让你静止，你那个嚼东西的声音不会太大，要不然就没修养，你就不会养生。说这一，最后你会养生到最后，才能保证它更长久一点。真迹只是一个结果而已。那你看这个乙要怎么样呢？自己动手，丰衣足食。还不理解，继续往下看。初九，十二临贵，就好的东西你反而舍去了，是什么呢？它初九当位，又有相应。你虽然卑微，但人呢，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，他自己本自具足啊。人性什么都有，你看动物动一动，身体就好了，它没有什么病了。那人就是乱搞嘛，有了自我意识之后，反而是吓到。那下辈子你做动物，他做你。那你吃着碗里看着锅里，那吃着自己看着别人的，那自己都有，还老是贪求，那就凶了。六二，这个。居然也说凶，这是很少见的。首先，六二跟九五凶都很少，尤其这个五爻，好像没有看到有完全凶的，要么就说一半凶。你做到这个就不凶了，你要做到那样才凶。所以这个六二为什么呢？你说他忌中忌正啊，没错，但是上面没有阳，他没有抓手，没有衬托的，反而是凌驾于。初九之上，而且一路走下去全都是阴，根本惶惶无天日，所以这就凶了，违背经道了。那六三呢，这反而是更凶，投机取巧。三爻本该当位，他不当位，有一个相应的上六都不当位，这两个那有好吗？那想着最好最高的，那十年都不会顺利的，这种人这种事很多。六四就熬出头了，你说他上面还有阴呢，没错，但是他能屈身于下，初九跟他相应，而且他自己当位，所以呢这就好。那六五，他本该是君位阳爻，但是他阴，但是他这个地位在这摆着，所以自己是没什么问题的，但做大事就不容易了。上九，终于真极了，熬到最后了。熬出头了，身体只是工具，没那么重要，但是精气神更足。